这是重庆的粉丝拍的一条正在爬墙的黑眉锦蛇，看起来挺大的，这里有一米五了。平时我们鉴定的黑眉锦蛇都比较小，这次难得遇到个大的。有老铁被一条蛇咬了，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什么蛇，身上有密集规整的环纹，且尾部是急促变短的，显然这是一条银环蛇，而且是一条非常大的银环蛇，这就比较难搞了，致死率肯定高的，一定要第一时间去医院打血清，一点都不能偷。网友早上起来发现床上有一条蛇，他还在不停地摇尾巴，于是就有人说摇尾巴是不是表示他喜欢你，我只能说你太天真了，蛇摇尾巴其实是一种警告，你一旦靠得太近他就会发起攻击。不过好在这是一条赤练蛇啊，几乎无毒的，但味道非常大，它的臭腺会散发出一股难闻的腥臭味，反正我是经常领教的，味道比王脊蛇的还难闻，我估计他这床单已经沾上味道了。嗯，就这短短的一段视频里竟然有三个错误，第一，这不是五步蛇，这是家鹏四魁，五步蛇哪有这么肥，第二，五步蛇不是国家二级，它是三有，第三，这条蛇没有两米三，原版视频是横屏的，很多年前的了，虽然看着很大，但这是贴着非常近拍的，整体看下来我并不觉得有多长，要知道家鹏四魁是很少有人长到 1.7 米的，历史最大记录才不到 2.1 米。网友拍的这条前面有环后面没环的蛇，我估计很多人会以为这是变异银环蛇啊，不是，这是一种白环蛇，名叫细白环蛇，主要以蜥蜴壁虎为食，没得到不用怕。这是葡萄皱天鹅的幼虫，拟态模仿蛇的，一碰它它就会一流一流的，有人可能会比较疑惑为什么它倒着走路，它不是倒着走路啊，它的头就是这边的，另一边看起来像头的其实是屁股，这是自然界中一种常见的防止捕食者攻击头部的手段，像一些蛇比如盾尾两头蛇，它就是尾巴长得像头一样，真的啥时候分不清到底哪边是头。这条蛇有网友说是紫月青，也有网友说是翠青蛇啊，你们都不对，大家仔细看这条蛇头部有非常明显的三条黑纹，翠青蛇和紫月青头顶都是没有黑纹的，可以排除了，那这到底是什么蛇呢？前不久我们才讲过一条恢复绿巨蛇的幼体，这条就是恢复绿巨蛇的成体，它们的头顶都有相似的黑纹，认住这个黑纹就对了。这条蛇这么大，起码有20斤到30斤，你们看这个蛇起码有30斤，有人要吗？看到了吧，我说这些人吹牛逼你们还不信，没有任何测量经验在那瞎目测，然后到处吹牛逼说见过多大多大的蛇，至于他就说你没见过不代表没有，你们说这有20-30斤吗？啊，这有20-30斤吗？如果不是他拍下了视频，某些人是不是要说你没见过不代表别人没见过了，这条蛇有没有10斤都是个问题，就是一条稍微粗一点的网颈蛇罢了，有人要吗？这里条蛇有30斤。这个视频有好多老外都分不清是南昌县珊瑚蛇还是红头环蛇，其实差别是非常明显的，看这个尾巴没有，在红色尾巴的中间有黑线，这个就是南昌县珊瑚蛇，反之没有黑线就是红头环蛇，是不是非常简单？但要注意一点啊，部分红头环蛇的幼体也有一点黑线，但不多，跟南昌县珊瑚蛇的黑线是有本质区别的。古腹蝰蛇是世界上最毒的蛇类之一，这是犀角丝蝰，它的毒性足以杀死数百人。别吹了，古腹丝蝰致死率不是很高，虽然这种蛇很少见，少见个毛啊，到处都是，但是它的存在让人们感到非常恐惧。能不恐惧吗？古腹丝蝰是非洲咬人最多的毒蛇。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古腹蝰蛇吧。好，我们来学习一下。古腹蝰蛇是一种分布在南美洲的蛇类。什么玩意儿？南美洲？古腹丝蝰是非洲毒蛇好吧？这种蛇的长度可以达到2.7米，古腹丝蝰的历史最大记录是1.9米，它的体重可以达到90公斤。你咋不说90吨呢？你为这照片是几百蝰？古腹蝰蛇的身体呈黑色，上面有白色的斑纹。这是原斑蝰，哥们儿。古腹蝰蛇的毒性非常强，只要被它的毒牙碰到，
就会立即死亡。呵呵。据统计，一只古腹蝰蛇的毒牙就可以杀死数百人。呵呵。当它看到人类时，会悄悄地接近人类，然后用它的毒牙攻击人类的眼睛。来来来，你告诉我，地上爬的古腹蛇会怎么攻击人的眼睛？只要被它的毒牙碰到，就会立即死亡。呵呵。总之，古腹蝰蛇是一种非常危险的蛇类。呵呵。它的毒性非常强。这句话你讲了好多遍呢。只要被它的毒牙碰到，就会立即死亡。又来了，你是复毒鸡吗？虽然它很少见。少见个毛啊，你还真是复毒鸡啊。哎呀，受不了了，血压越来越高了，不看了不看了。应该时刻注意安全。这是我在某个展馆拍的标本，它上面写的是江西变异种眼镜蛇，但你看这倒三角环纹，这不是眼镜王蛇吗？随后我在另一个角度看到了它头部整鳞，但隔着这个瓶子似乎没有拍下来，反正眼睛看着是很明显的，就是一条眼镜王蛇。好家伙，眼镜王蛇成变异眼镜蛇了。这是佛州的网友拍的一条颜值非常高的响尾蛇，东部邻邦响尾蛇，主要分布于美国东南部地区，是世界上体型最大的响尾蛇，成体可长到 1.5 米以上，大的能超过 1.9 米，体重超过6公斤，最大甚至有 2.36 米 15.4 公斤的记录，也是此前的吉尼斯最重毒蛇记录，相当夸张。怎么又有人发这种视频来误导人呢？眼睛圆溜溜就没毒是吧？这眼睛够不够圆啊？眼镜王是认识吗？这个圆头无毒，三角头有毒，我都说烂了，纯纯害人的。根据咬痕判断有无毒也不准确，不信给你们看一些伤口照片，两个口呢看起来很像毒蛇对吧？但这是无毒的未知生物咬的。很小的伤口，我被黑背白环蛇咬的。这张我被微毒的角花鳞蛇咬的。这张我被微毒的猪鼻蛇咬的。这张我被剧毒的白唇竹叶青咬的。光看齿痕就想判断有无毒是不行的，症状才是关键，好吧？不是我说，这五步蛇怎么就三十几斤呢？他就吃了个饭把肚子撑大了而已。你知道三十斤是什么概念吗？这回连评论区网友都看不下去了。如果有三十斤，他给你生吃了，老哥胃口真好啊！有五斤就不错了。确实啊，五步蛇长到五斤已经算很大了。作者为了博流量吹牛逼，真不知道尴尬。评价的很到位，长焦镜头再拉近点更大，再放大一点，他就可以说八十斤了。给你们看一下我拍的网脊蛇，这只是放大两倍的效果，已经很逆天了。还原之后是这样的，是不是瞬间变小了？这视频都包浆了，好多年了，一条网纹蟒应该是养的吧，不然它怎么敢在水里贴着脸拍？这个视频看不出蛇的具体长度啊，因为这个角度跟贴脸拍没啥区别，必须要把全景放出来才能看出具体大小。啊，今天我没运气，倒点垃圾是，倒霉了哥。这是云南的网友在垃圾桶里发现的一条西南眼镜蛇。老有人问西南眼镜蛇和舟山眼镜蛇谁更厉害？如果是咬人的话，西南眼镜蛇因为排毒量更大，它的致死率会高一些，但跟泰国的孟加拉蛇还是没法比的，也就跟毒性一般的孟加拉差球不多。兄弟兄弟，紧急紧急，我被咬到了，照片，伤口有点肿，微微在流血，急。这是一个网友说自己被毒蛇咬了，紧急求助。我们先看照片，一条海乐锦超蛇，我估计很多人第一反应是马上告诉他种类。但是你们有没有想过，这张照片为什么这么糊啊？都2024年了，哪怕几百块的手机拍出来都不至于这么糊。所以我看到照片的第一眼就开始怀疑他了，于是用识图软件搜了一下，搜出来一个五角蜥蜴，没有找到啊。然后呢，他发一下伤口视频，正常情况下他肯定会先去网上搜照片，果然等了好几分钟他才发过来一张非常明显的网图，我好几年前就见过，一搜一大堆，但我并没有揭穿他，而是顺着他照片问没有流血啊，他说是中午的时候，现在没有流血了，我让他拍一下现在的样子，他说就是这张照片，我说你手机画质这么差吗？拍个高清特写过来，他就开始转移话题了，说在外面去医院的路上，到了医院再给我拍，然后问我这是什么蛇，我说这是傻逼蓝波蛇，红色变异型，他爸说是虎斑锦草蛇，我说你爸根本就不懂好吧，结果他还是没有发来伤口特写照片，毕竟前面已经造假了，你想再找一张相似的网图很难的。第二天他又说他有点凝血异常，血小板有点低，我让他发一下单子，直接哑火了，是不是看不懂单子啊？不知道怎么找网图是吧？要不要我教你啊？不要妄想用你点小伎俩来骗我，随便问两个问题就能问出来是不是装的，我都是耗费自己的时间精力去帮人免费鉴定的。